庶姐是绝对女主。第一是，我抢先嫁给太子，我姐便嫁三皇子，没想到太子谋逆，我死了，三皇子登基，我姐成了皇后。第二是，我纠正错误，嫁给三皇子，我姐便嫁太子，结果太子登基，我又死了。第三是，我剑走偏锋，脚踩太子和三皇子两条船，结果我姐当上了女皇，我又死了。而这一次是第4次，爹娘让我选嫁给谁，我当场跪下，我愿意嫁给姐姐，哪怕是妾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达达听书。两眼一睁，我又重生。长欢，你看太子和三皇子，你想嫁给谁呢？命运的抉择又开始了。这已经是我第4次听到宰相老爹问我想嫁给谁了。当今圣上给他的太子和三皇子都许配了宰相之女。我家就2个女儿，我是嫡女李长欢，我姐是庶女李长莹。我爹娘每一世都让我优先选择。第一世我比较单纯，选了太子，没想到三皇子后来称帝，太子谋逆失败，拉着我纵火自焚了。第二世我纠正错误，选了三皇子，没想到太子顺利登基了，三皇子被幽禁，和我喝了毒酒。第三世我承认我有赌的成分，我同时脚踩太子和三皇子两条船，万万没想到我姐被我逼成了女皇。太子发现我是渣女，又拉着我和三皇子自尽了。我做了如此多的选择，却怎么也过不好这一生。我领悟了一个道理，姐姐选谁，谁登基；姐姐不选，她称帝。姐姐才是绝对的大女主。所以这次我勇敢说出，我愿意嫁给姐姐，哪怕是妾。我爹很费解，你发什么神经？我姐李长莹，标准的羸弱小白花，正端庄地站在我身旁。我直接抄起2份圣旨，姐，你来，你先挑。她看向爹娘，颇为不安。我爹无奈，说让她先挑吧，剩下的给我就是了。我姐惯会察言观色，勉强笑了笑，那就三皇子吧。我娘一副算你识相的样子。我想了想，也好，虽说是个庶子，有些不配，但三皇子长得美貌，给我姐暖个床也还可以。我爹露出惊恐的表情，这仅代表你个人意见，与我们全府上下无关啊。我娘差点被一口茶呛死。但我还没完呢。我把太子的圣旨扔到地上，我爹立刻捡起来，抱在了怀里，用警惕的眼神看我。我招了招手，喊人进来。来人，把我的陪嫁都给我姐，再在我姐的陪嫁单子上把我名字添上去。我娘不可置信道，你这是要做什么？我姐也正在了原地，你要和我嫁同一个人？完了，她误会了。姐姐，格局打开，咱就是想竞争下你的陪嫁丫鬟这个职位。李长英好看的眼眸里满是困惑。我指天为誓，从今以后我是姐姐的狗。同时靠近姐姐耳侧，用手挡着，低声道，另外府上你看不惯谁，都可以和我说，我把他们都发卖了。我娘摔碎了茶杯，哪有庶女出嫁陪嫁嫡女的道理？我连忙护在我姐身前，生怕这2米远的碎片伤到了她。我娘很溺爱我，但她不喜欢我姐，因为我姐是外室所生。我爹抱回她的时候，我娘气病了3天，偏偏长大后，我姐长得比我漂亮。我娘推断当初那位早死的外室肯定比她漂亮，她更不开心了。我立刻跪了下来，娘，我求求你了，你就让我留在姐姐身边吧，不然……我左顾右盼，爬过去抱着柱子，不然我就撞死在这里，你们看着办吧。我娘气得站了起来，最后一手拍了板，那就都别嫁了，给我烂在家里吧。我爹向来是妻管严，竟然敢说不行。他说我姐想嫁还是可以嫁，我疯了也就作罢了。我悄悄走到爹娘的身后，双手绕到头顶，给我姐比了个爱心。要知道我巅峰时期能同时聊到太子和三皇子，我就不信搞不定这个女人。我姐犹豫半晌，蹙了蹙眉，算了，那我也不嫁了，以免刺激妹妹的病情。我直接给她来了个飞吻。李长莹怔了怔，提起裙子转身跑了。我爹拒绝了皇帝的赐婚，原因是相府嫡女疯了，像鬼一样缠上庶女。皇帝说这种拒婚理由闻所未闻，于是让皇后准备宴会，把我和我姐都接进了宫，要看看是不是真的疯了。皇后把我和姐姐叫到了跟前，
本宫听说丞相的2位女儿被称为京城双姝，果然名不虚传。什么双姝，听起来就会气。我早就让人去改了，改成我姐李长莹是京城一姐。皇后愣了，那你呢？我身子往右一歪，双手挽住李长莹的胳膊。我是姐姐的小宝贝啊。李长莹面色尴尬，但她用尽全力也推不开我，只好笑了笑。到了贵女献艺环节，李长莹自幼爱琴，技法精湛，一曲终了，余音绕梁，在场众人久久不能回神。皇后感慨，前朝孟皇后的江山曲早已失传，没想到长莹竟能还原到7分。姐姐起身施礼，落落大方。轮到我了。本宫记得去岁长欢的绿腰舞可是压过京城各家贵女呢。是的，我擅长跳舞。我决定让他们开开眼界。皇后娘娘，诸位姐妹，长欢最近为我姐姐新编了一支舞，有人伴奏，我拒绝了，因为我要带来的是唱跳节目。姐姐是我的女神，姐姐是我的女人，好像爱情的巨轮，让我渐渐的沉沦。做姐姐的小宝贝，喜欢姐姐是绝对，想和你去约会，姐姐永远第一位。是姐姐的冷酷，让我心跳在加速，像乱撞的小鹿，愿为姐姐去吃醋。笑容洋溢，声音欢快，群居翩跹。全场都沉默了，齐刷刷看向我姐。我姐回过神来，脸颊飘红，抓起团扇遮住了整张脸。扇子后面传来含糊的声音：长欢唱得挺好的。何止是好，我可是老熟练功了。前几世太子和3皇子都听过我唱的哥哥版，可惜那俩人辜负了我的期盼。皇后说我的表演颇有新意，邀请我留在宫里小住。我不太乐意，除了我姐身边，我哪也不想去。我姐看出我的忐忑，替我向皇后解释：娘娘吾妹长欢，身体抱恙，还要留在家里养病。皇后不再强求，赐了我好几杯酒，我喝得昏昏沉沉，就出去吹吹风。刚走到殿后，就被人拉到了角落。李长欢，你真的疯了？太子突然出现，我酒醒了大半，猛地推开了他。但是按照原来的时间线，此时我和太子并不相识。他现在这个表现不太对。我盯他半晌，试探问道：太子哥哥。太子愣怔片刻，嘴角上扬，激动道：你记得我？你也重生了？什么叫我也？我都重生重麻了。我退后2步，面色紧张。看到他，无异于看到阎王追着我杀了。你要做什么？我还不想死。太子要和我重新开始。他说的郑重又认真。长欢，上辈子你嫁给3弟，他害死了你，上辈子你与他暗通款曲，下场凄惨。这次你嫁给我吧，我们之间再也没有那个小三。我不敢相信我听到了什么。等会儿明明有3世，你却只记2世。咱就是说，影响你占据道德高地的，你是一点都不记得？太子睁大狗狗眼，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我还是婉拒了太子。是这样的，太子哥哥，我平均每一世有1个夫君，上一世有2个，这一世就调休。他目光一偏，看向我身后，突然将我拉进怀里，直勾勾地盯着我。那你说，你喜欢我，还是喜欢那个小三？这是要怪我？上一世嫁给太子，再和3皇子偷情，给太子留下了阴影。我刚想说，那当然是喜欢他，身后传来一道清冽的声音：当然是喜欢我。要是喜欢皇兄的话，还有我什么事呢？我一回头，小三哥来了。3皇子立在檐下，笑盈盈地挑眉看我。不用多说，看来他也重生了。3皇子也要我和他重新开始。皇嫂，上辈子你嫁给皇兄，葬身火海，上辈子你和我也死在他手。这次你嫁给我吧。行吧，他也选择性记忆了。男人怎么重生，也这副德行。主打一个，凡不利于我，我都不记得。我看了看他俩，你们有没有想过，把彼此的记忆合起来，就可以得出结论，你俩都不太适合我。太子和3皇子四目相对，过了一会儿，2人异口同声道：他是骗人的。这俩人一点油盐都不进啊。不好意思，2位前夫，我谁都不想嫁。
我才走出2步，双手手腕被2人攥住，往后用力一拖，我被重新按回到柱子上。太子眉头深锁，坚决道：不行，你要选一个。三皇子勾了勾唇，笑得风流轻飘。不行的话，你选2个也行。太子瞪他，你也太贱了吧。我也上下打量他，当小三有瘾是吧你？三皇子不以为然，别人当小三当然下贱，我当小三是倾国之恋。说起来，我还挺喜欢三皇子这个调调的。啊呸，我想什么呢？回头草可以吃，但要命的不行。我左右为难，但坚持不选。太子和三皇子目光幽怨，握紧我的手腕，离我越来越近。不远处传来脚步慌乱的声音，打断了我们。我慌忙站直了，太子和三皇子护在我身前。皇后和我姐等一行贵女撞见我们了，众人面面相觑，交头接耳。我姐脸都白了。长欢，你怎么和太子还有三皇子在一起？我慌了。我装的。一看太子就是故意在此堵我，想要当众逼我嫁给他。但我已经不是第一世的李长欢了，我是钮祜禄，发疯长欢，真正的勇士，敢于直面吃瓜群众。你们都是性缘脑吗？光天化日，他们俩把我堵在这里，看不出来吗？他们在霸凌我。我把2位前夫哥推开，跑到我姐身边，哭得抽抽搭搭。太子好笑道：大家都看到了，我没打你，没骂你，顶多是举止亲昵，怎么霸凌你了？真正的霸凌都是不动声色的。我看向众人，抿紧嘴唇。太子殿下把我拦在这里，他说，我欲言又止，等待现场吃瓜情绪达到顶峰。有人忍不住问，他说什么了？太子饶有兴致地挑眉，期待我能说出什么来。实话实说，我是不敢的，但造谣我是敢的。他说不让我上茅房，非要我当他的面。众人皱眉看向太子，疑声连成一片。这也太恶趣味了吧。太子面色逐渐扭曲，你造谣也要有底线吧。我继续强力输出，大家都知道最近我精神出了点问题，但那我也是相府嫡女，我爹2朝元老，他竟敢欺我至此。我趴在我姐的肩头，低声哭泣了起来。众人被硬控了1分钟。皇后率先回过神来，那三皇子在这里干什么呢？我瞬间抬头，大声喊道：他说既然哥哥可以，那弟弟也可以。我哭得更大声了。三皇子有些猝不及防，我没这么说过。没想到太子不肯独自被泼脏水，要拉别人共沉沦。我作证，他是这么说的。三皇子略一挑眉，皇兄，你太过分了，你怎么能逼着人家小姑娘？你这个贱人，我忍你很久了。皇兄，你看看，你又急了。是太子先动手的，最后他俩打了起来。我们都看戏看入神了，连皇后都忘了拉架，直到传来暴怒的一声，成何体统？皇帝怎么来了？我们全体跪伏在地。皇后把事情简略地和皇帝说了一遍，最后和皇帝附耳几句。我估计他是说我真疯了，因为皇帝听完以后，就将目光投向我和我姐。宰相的2位千金抬起头来，皇帝和我父亲年岁相当，但很有上位者的威严，周身俱是威压。他将目光停在我姐脸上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姐与皇帝对视，启唇缓缓道：臣女李长莹。气氛蓦地微妙起来。我怎么感觉皇帝看上我姐了？难不成我姐前3世走的是 lonely 路线？看来我还是格局太小了，输得不冤。我和我姐还是被迫留在了皇宫。皇帝让我们给2公主当伴读。我本想说，就我这个精神状态，当公主伴读是不是太冒昧了？但皇帝好像完全看不到我。准确来说，连皇后的脸色他都看不到了。我猜他满脑子都是 BGM， 难道朕又初恋了？2公主是后宫隐形人，性格怪异，连门都很少出，天天窝在床上睡觉。前几世我还想和她搞好关系，她一见我就跑，就跟我是瘟神似的。恶毒女配，别沾上我！我再敢扒拉她，她就大喊退退退。前3辈子2公主都没找过伴读，这一世她从床上起来，
看见我和我姐，揉了揉眼睛，起猛了。女主和女配都来我家了。她拉上床围，翻了个身，继续睡觉。我想去叫醒她，我姐拉住了我。我和我姐就站着等，等到日落西山，二公主醒了。她披散头发，发出尖锐报鸣。天哪，我在家里睡觉，剧情还能找上门来？宫女和她说我们是来伴读的。我根本就不读书。伴什么？伴我睡觉吗？二公主无语至极。她把我和我姐安置在了左右厢房，还贴心的让人做了指示牌。找李长欢请进门左转，找李长莹请进门右转，找本公主请掉头出去。二公主很是满意，但又想到了什么。她忐忑地问我们，你们对谁住左边，谁住右边，会介意吗？不介意啊。我愣了愣。二公主松了口气，无奈摊手。那就好，我怕你们动不动就雌竞起来，万一误伤到我，就不好了。她站在门口打量我们，露出欣慰笑容。好了，该干嘛干嘛去吧。没事不要找我，我有起床气，有事更别找我，找我没用。听懂了。总之一句话，别来烦他。我和我姐都表示会安分守己。二公主转身进门，放心地伸了个懒腰。我在家里睡觉就不会被打搅了。黄姐，你要不要来放风筝啊？三皇子来找我放风筝。不来，滚。二公主把被子蒙过头。没半炷香，太子闻着味就来抓我和三皇子了。谁让你们放风筝的？不许放。皇兄，你管不着，我偏要放。你们不要再吵了，要吵出去再吵啊。二公主面无表情，抄起剪刀就冲出来了。风筝线被剪断，风筝也没影了。好了，这个世界终于清静了。她微眯着眼，看向我们，眼眸发出寒光。你们能不能创新点？比如说，用哑剧这种新形式呈现三角恋的关系。她性情太诡异了，我们三个都不敢作声。二公主又去睡觉了。但没过多久，皇宫放起焰火。砰砰砰！二公主推开窗户，彻底抓狂。到底是谁干的？让我看看，你们三个都在这里，还有一个人呢？对啊，我姐人呢？御花园的湖边，皇帝和李长莹在看焰火，场面足够浪漫，但氛围实在够不上暧昧。李长欢站得离皇帝老远了，在他们身后5米之外，围满了数十名太监宫女。我们躲在不远处看戏。我看向太子和三皇子，采访2位前夫，看到前妻和你爹约会是什么感觉？太子，别误会，我和你姐是合作关系。三皇子，我就不一样了，我和你姐就没发生关系。我的小三哥，你永远遥遥领先。太子的白眼都翻到天上去了。末了，他补了半句，我也一样。谁问你俩了？我更关心那众星拱月的俩人。我的姐啊，你要是这辈子嫁给皇帝，就恕我不能给你当陪嫁了。大不了再死一回，我也不是什么都吃得下。二公主让人给皇后通风报信，敢打扰我睡觉，你算是踢到铁板了。我知道皇帝为何喜欢李长莹。前朝兵变覆灭，先帝西逃，后被叛将诛杀。孟皇后不肯逃，她性情刚烈，自宫墙一跃而下。那时皇帝遥遥见过一面，或许是初见即永别，或许是那场景来得太震撼。皇帝视孟皇后为白月光，而李长莹和孟皇后长得很像。皇后很快就杀到了，3个人影交错叠映。李长莹先行告退，皇后和皇帝吵起来了。皇后是武将之女，和皇帝青梅竹马，并不是政治联姻，所以在皇帝视角是天降白月光，在皇后视角是精神出轨。皇帝拂袖而去，皇后一人被抛下了。巨大的焰火绽放在夜空里，转瞬即逝。湖面潋滟，人影寂寂，离去的那道清俊身影又绕了回来。没过多久，帝后不和，连带皇后的家族都受到打压。我姐称病不出，二公主坐在廊下观天，剧情开始了。我从她身旁经过，她面色一撼道：“恶毒女配又要死了。”我真服了，她能不能在心里说啊？
这很打击我的生存热情呀。我停下脚步，请教二公主，我怎么样能不死呢？我送你4字秘诀。他伸出4根手指，抑扬顿挫道：远离男人，言简意赅。我请二公主帮我个忙，我把太子和3皇子都约到了湖心亭。对不起，太子殿下，我不喜欢你。太子沉默半晌，眼尾泛红。父皇和母后快过不下去了，你把我叫过来，就是为了和我分手。我只能说，对于你的遭遇，我深表同情，但我真不喜欢你。3皇子幸灾乐祸，我白他一眼，你一样，跟你也分。他不信，你不喜欢皇兄，你还不喜欢我吗？确实不喜欢太子，很合理，但不喜欢小三就说不过去了。还好我早有准备。对不起，我在男人身上吃了太多的亏，我现在改了。我连忙揽过二公主，我现在喜欢女人。二公主伏在我肩头，配合着我，娇俏眨眼。3皇子愣怔住了，皇姐，你抢我。顷刻间，太子转悲为喜。有道是，苍天有眼，这就叫3人者，人恒3之。太子生拉硬拽，把3皇子弄走了。这回应该万无一失了吧？接下来的3个月里，宫里的大事一个紧接着一个。皇后被冷落，太子也被禁足。皇帝不顾前朝后宫反对，要立李长莹为贵妃。李长莹抗旨。民间流传，李长莹是前朝皇室遗孤，是孟皇后的亲女儿。以燕北为首，不少忠于前朝的势力掀起叛乱，天下动荡。皇帝的寝殿挂着一幅孟皇后的画像，红衣女子跃下城墙，凄美决绝。皇帝望向内画，目光出神。朕希望能在你身上重现孟皇后的风采。他把匕首扔到李长莹脚边，给他2个选择：一是否认皇室身份，入宫为妃；二是效仿孟皇后自杀殉国。我若是都不选呢？那朕就先杀了你恩人的女儿。1个字，点。本人质现在就是很服气。我睡得好端端的，被人给绑了过来，防得了儿子，防不了老子。李长莹没有接纳匕首。你以为我妹妹会是贪生怕死之辈？皇帝看我是吗？我战术性耳聋。什么？我没听见。我还想再活500年。李长莹站起来，指着那画像。你从未与我母后相识，也不知她殉国是为掩护我出逃。你所谓的爱慕，就是对美人的意淫罢了。正因从未相识，朕才确信是仰慕她的气节。遥遥一见，一世倾心。如同所有的正反派会面，他俩一言不合就辩论了起来。我偷偷捡起匕首，割开束缚手脚的绳索。我正开心呢，发觉周围都安静了。你这是想逃？皇帝的声音从头顶传来。我犹豫半晌，握紧匕首，站了起来。好了，吵什么吵，就这么一点事。我来效仿孟皇后自裁，行不行？皇帝说不行。他说我气质不行。我有一点点生气了。说来说去，你不还是看脸？就算是孟皇后，如果她是200斤的胖子，从城墙上跳下来，你还会喜欢她吗？你只会让她死远点。一句话让皇帝喊出8个暗卫，要当场把我处死。烦死了，又要死了。下巴重开，我要皇帝死。利刃的寒光闪过我的眼前，我不由得闭眼。耳边传来凌厉风声，紧接着有刀剑落地。我一睁眼，李长莹用手握住利刃，鲜血从他的手心往下淌。姐姐，你的手。我没事。树枝与剑刺入，将暗卫定在各处。皇后带着2公主出现在门口，他们身后还跟着一位年轻的将军。我在前3世和这人都有一面之缘，每次我弥留之际，都是他带人赶到，但只来得及给我收尸。我并不认识他。那人也看到我，眉头一皱，快步走过来。难不成是我的天赐良缘？我的心悬了起来。没想到他从我面前径直经过，脚步毫不停留。长莹，你没事吧？我刚伸出手，尴尬地摸了摸脖子。是姐夫啊。那没事了，差点又离死不远了。李长莹亲手烧了那幅画。
他杀了皇帝。当然在这之前，他也给了皇帝效仿偶像的机会，但皇帝对自己下不了手。李长莹看起来柔弱，动手却很利落。3个月后，李长莹于宫中称帝。我爹封无可封，我娘得了诰命，我就成了长公主。皇帝名义上被送到行宫静养，实际上在奈何桥喝汤。皇后和皇帝和离，重回旧职，去做了女将军。就剩下皇帝的3个子女，没有去处，令人犯难。李长莹专门把我叫了过来。那2个，你要吗？什么东西？我不理解。前太子和3皇子啊。我记得当时你们有点关系。李长英抬眸看我，不像是在开玩笑。他说那时我撒谎说是霸凌，但后来也没去茅房，他就知道我是骗人了。这都过去多久了？他记性还真好。我疯狂摇头，我不要。我有被这俩人害死的心理阴影。李长英微微挑眉，好像很失望。好吧，那我要想想是杀了，还是找个地方关着。合着给我就是让我帮忙看管。皇姐，那2公主呢？有人提议送去和亲，我还没想好，你觉得呢？2公主伏在窗前听雪。我坐到了她对面。大白天的，你怎么还起床了？她抬头看我。其实我睡那么久是有原因的。2公主说她是穿书的，穿成嫡庶文的背景板。我解释这本书的女主，我是负责雌竞的女配，而关于她的剧情被一笔带过，就是被送去异国和亲。她望着窗外的雪景，所以我想以后都睡不太好了。我很好奇，你既然早知道，为什么不做改变？毕竟我这注定要死的女配都努力地活了下来。我以为她会敷衍我，但她很认真地回答了我。其实，怎么说呢？女主也好，女配也好，都有坚韧的心智，你们面对逆风也绝不放弃。但我只是普通人，别说穿书了，就是面对我真正的人生，我也常常会选择倒头就睡。突如其来的悲观让我措手不及。我以为你睡得很开心。不，我睡得很焦虑。他双手捧着下巴。那如果我找到替你和亲的对象，你是不是就会振作起来？2公主顿了顿，迟疑道，不会是你吧？当然不是。幽禁中的太子接到了和亲旨意。为什么是我？你留在这里也是坐牢，让你发挥下作用。我这是废物利用。为什么不是3弟？他也有他的去处。我看他情绪挺激动的。还是先不要说小3哥在他的陪嫁里面了。你真的忘了我嫁给你的那一世？你失败了，我要逃走，你要我陪着你死。怎么说呢？我不想死，仅此而已。我准备走了。身后传来声音，我只是不想你和别人在一起。果然记得。想想还是生气，因为在我这里，爱情诚可贵，生命价更高。但我懒得和他掰扯。都过去了。我转身看他，若是有什么感情账，我都死3回了，也该销账了。我希望他见到3皇子，也帮我转达一下。我还会再见到他？太子疑惑。对啊，某种程度上来说，他们会共度余生。听说太子在和亲队伍见到3皇子时，无语伫立了很久。什么叫兜兜转转还是你啊？3皇子倒是淡定多了。本来上辈子我们仨在一起多好，皇兄非要毒死我和皇嫂。现在好了，皇嫂不要你了，但我还在。他俩都嫁给了异国的大王女。在很多年以后听说，还是3皇子更受宠，太子又输给他了。李长莹快要成婚了。姐夫就是那天率兵来救我们的男人，燕北王世子燕离。难怪太子和3皇子和我姐都没什么感情，原来是我姐早有官配男主。燕离姐夫不怎么喜欢我。2公主提醒我，虽然我暂时度过死劫，但插足男女主感情是没有好下场的。我很无语，我又不喜欢燕离。2公主啧啧道，那你初见他时那种眼神，那是因为我误会他是我的救命恩人了。现在想来，就算是前3世，李长莹也没忘记照拂我。一定是他让燕离赶去救我，只因燕离是他最信任的人。可惜我作为对照组女配，比较倒霉，3次都没来得及。不得不承认，李长莹人设比我好。
我3天2头去找李长莹，暗示他不要有了夫君忘了妹。每次遇见燕离，他用看情敌的眼神看我。姐姐，姐夫是不是不喜欢我呀？李长莹接过我的茶，让我别胡思乱想。但是燕离和我越来越不对付。他说我是小绿茶，我说他是小气鬼。直到下面的官员给我姐选送了好多男宠，我和燕离的关系才缓和了下来。李长莹要找我帮忙，我与燕离相识于危难，他没有容人之量，向我提议由你来帮我接收这些男人，你意下如何？世上竟然有这种好事！我捏着茶杯，指尖转过杯沿。姐姐，这不太合适吧？我刚当上长公主，别人会不会说我作风不好？先假装推辞一下。李长莹盯着我看，不以为意道：你何必在意别人的看法？人活一世，不必满足旁人的期待。把玩茶杯的手被他双手拢住，我一时怔住了。长欢，我不知你因何总是畏手畏脚，但人要追求自我，就要将自己置于争论之中。如我母后殉国，传为美谈；皇后夜开宫门，千夫所指；二公主放浪形骸，人皆不解。我登基为帝，也任由后人评说。但无论好坏与否，都与我们本人无关了。已经到了可以追求自我的时候吗？他点了点我的手背，轻轻收回了手。我只问你喜不喜欢，若你不喜男色，我再去问问二公主。他一言不合就要走人，我连忙拉住他的手腕，快步拦在他面前。别啊，你别打扰二公主了，她忙着在家睡觉，真的很忙。我觉得这种事虽然我不情愿，但还是应该我来分担。我愿意为姐姐吃苦。李长莹盯着我看，倏地笑了笑，那我知道了。次年3月，李长莹和燕离成婚了。李长莹为我建了公主府，二公主去我的府上玩。你这姐姐对你也太好了，送房子还附赠美男。二公主问我是不是已经没有烦恼了。其实我也有烦恼，美男实在太多了，我都认识不全，翻牌子都翻不过来了。二公主靠了过来，低声道：那你分几个呗？那我也不想分手，我分了的话，他们还要遣返原籍，多伤人心呢。李长欢，我是让你分我几个？二公主盯着我看，以我们的交情，你不会不肯吧？我握拳抵在嘴边，轻咳了咳，这个事啊，我们讲不是说不办，但是呢，没有说啊，没有任何一件事我们谈说一定怎么样，说不行嘛，也不是。我们讲事在人为啊，我们可以想办法，这样你晚一点，咱们到时候呢，你再看一看，对吧？二公主说我见色忘义，我不觉得这是单纯的美色，这是上天对我3辈子霉运的补偿。这一世，我打算不婚不育保平安，属于我的人生终于真正开始了。全文完，达达听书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个故事再见。